体育消息，中信兄弟明天就要南下斗六进行热身赛。今天呢，在龙潭球场雨中训练，主力投手林玉琴呢，也终于在最近签约了，月薪从11万大幅提高到了17万，还附带激励奖金。纵使天公不作美，中信兄弟的球员还是精神抖擞的，在龙潭球场展开过年后第四天的练习。主力投手林玉琴看来神情愉悦，因为他终于敲定合约，月薪从11万调升到17万。如果投满120局和150局，加上一定的防御率，将能获得18到36万的激励奖金。虽然和原本的期待有些落差，但林玉琴会更努力拼回来。算满意了，对啊，就是今年再拼嘛，那应该明年应该有机会。设定的目标大概就是就胜投一样。看能不能连续就是双位数，然后防御率就是尽量压在3以下。其实我自己蛮想得到160或170局的。现役兄弟球员最后一位签约的选手也总算有了结果，选秀新人郑凯文、谢荣豪已经和球队达成共识。郑凯文预定会加入相对9号开始在斗六球场的春训，总教练曹总谢长亨也已经设定接下来的目标。大概第一期也是4天会维持一些团队的训练，然后进入4天以后我们进入热身赛，然后就开始以热身赛这个到3月初的官办的那个热身赛为止，然后才要进入整个球季，所以下去大概重点还是放在这那个比赛了。曹总认为全队都调整得不错，不过相对还是会持续寻找先发和后援的洋头以及内野洋炮，让中信兄弟的战力能再升级。 UDN TV 吴家佑、李爱纯桃园报道。